那密码就一定跟四有关哦。你不要乱讲话啦！他在打炉石啦！干就知道你在打炉石，操！又要被雷了，别雷哦，还在打炉石。刚我带到什么？我带到2点物攻，9点魔攻。为什么我有9点魔攻？啊，我是成长物防，但我有攻速哎、欸。这是他小啊？我到底带什么？等一下，我到底带什么？我到底带什么？不行啊！密码又被看到，算了。他在做什么？是不是啊？算了，没差，我会 carry。他说他要 carry 你啊。白痴，我没有带错啊！我这个，我看一下，我知道为什么了。哎、欸，不对啊，我没有双穿。你有带双穿？我没有双穿呢、欸。我有9点物防，然后我有9 AP，我9 AP，然后9点物防，2点物攻。那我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我会？我为什么会有9点 AP？你去帮我查我的 low 好不好？你查草月月嘞，草月月 OU 哦。你 low 要更新嘞，好累哦。没关系。来来来，我这个帽铠绝对 carry，亚洲帽铠神。按啊，我没有双穿啊，所以我不知道带什么。我又没有15 AP，然后我只有9 AP，所以我完全不知道为什么我只有9 AP。然后我是成长魔防，固定物防。反正简单来讲，我没有带错了。不是，你不要这样看，你要。可是我只有9 AP 哎、欸，还是我只有带到一颗大颗的？应该是我只有带到一颗大颗的，没意外的话，我应该只有带到一颗大颗。啊，这样我知道了，我是2颗大颗魔攻。好，没关系，不重要。没有，没有双穿。没关系啦，不重要。我已经知道我带什么，反正就是我只有2颗大颗魔攻，可能我那一套符文没有带满。啊？没有吃饭？哎、欸！啊木木，你哪错起来？啊，不是要 carry 我？看艾克一个信心大增呢、欸。我最好是有2个钻戒加一个物防装的时候，我再回家会比较好。哦，好洗线了。等下一次的 Q 好，我就会
丢树精，好吧，后来给你洗掉。携带点燃，为什么被小瓦斯坦砸？我要回家了。不会，再弹一波。再弹一波。然后艾克就会回家，这样的话我可以，好，很好，我骗他 TP 了。他蛮烦的，不过无所谓。打这种上空角打线赢不是重的，重的是我不能给队友带来压力。这才是最重要的。而且我们现在下路是劣势线的，我们没有那本钱让下路再劣势。然后可以看到我现在输等级，但我觉得我这样做是相信绿茶啊，不要让我失望啊。他是看到我 TP， 看到我回线伤害的 TP， 他想要逼我交 TP， 然后控我的线，或者是哦好痛、啊，那这版本有那么痛吗？不应该有啊。哇死了！哦没有、啊，还有影子，他居然有影子！哦，对方也没有照镜打起来，打一颗就糊弄就好了，不是很重要。好吧，把分眼插这里。不要让他打三下，我们的水已经喝完了，尽量不要恋战。基本上我就算我现在压被压十刀，我也觉得无所谓，反正我有 TP， 对方下路就不能太着急。然后要记得艾克打茂凯的时候啊，艾克一定是优势线，只要 jungle 没有在前期做到优势的话， jungle 一定是优，那个艾克一定是优势线。然后我们 jungle 又炸体，很难不赢啊，很难很难赢啊，很难，不是很难不赢，这样杀不到阿别。哇！算了，然后我本来就不能凶他，你们要知道一件事，我本来就不能凶他，因为我和枪口从头到尾都被屠杀、啊。
等他大回来。好爽哦，这艾克队友优势可以这样一直乱玩。我也好想这样一直乱玩啊。啊！拜托，让我吃！干，操你的！干，他还刷到我！做点事，觉得这样好像没救了。感觉还行哦，我们的杰已经210，然后杰算蛮康小法师的，就算他有金人，他没回我们就不用回，我们有断接。回完，他把他丢掉了，这样很赚。我们赚了一个大局，然后他一定要 recall。好，我们成功的击杀这个艾克，恭喜这艾克 T 上路打开了一道蝎尾的破口。这兄弟，操你妈的！我很想赢啊，别输啊，各位！觉得我们会赢啊？那个艾克不知道我躲在那个草丛啊，他知道他就不会这样洗兵了，他被我绑到那刻就死了。我想赢啊，各位！机会蛮大的，艾克茂凯可以 Q 闪啊，艾克也可以 Q 闪啊。我现在红 buff， 看到他就贴上去打就对了。
最秒抢那种。刚刚他根本不管我啊，那个奈德利肥到直接跳进来拦，咬一下就死掉了。你看，我告诉他一个小技巧。你看，今天你在外面的时候是蓝色的，你只要这样子贴过去，有没有变绿色的？就在里面。所以我插眼不用智能施法，你们可能不知道啊。我喜欢把眼插在最角落，因为视野最广，这也是一个小细节，很重要。不用回啊，我也买不到什么东西。绿色代表你把眼插进草丛啊，草丛是绿色的啊。下面是大爆炸欸。游戏结束了、啊，然后又在上路跟我互农农一农，然后我就输了。我在上路跟他互农，然后我300，他010，然后我就输了，我就输了。嗯，聊天室刷什么英灵啊？走上来、欸，拜托去，拜托去，该不行，他们点塔速太快了。阿木木，拜托快靠啊！我觉得鞋不应该那个，应该在上面砍普攻。Nice，Nice，Nice， 040，080啊，是080啊，080击杀了那个010的艾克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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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风了起风了。我感受到
Nice！ 那个蓝别守了，蓝就不是我们的、哦。蓝 buff 就随他去吧，再见的蓝 buff。我们快要有火斗了，我们有火斗之后再上一件魔防装。Nice！ 啊、我靠！林他妈这样都可以跑掉？哎、欸！我靠！他那个刷！哈哈，你看看你，还没输啊，不要投啊！死了！上啊，各位 ！Nice， Zed， Nice， 我靠！我还可以出女妖吧，感觉这样会出，但感觉会出一件攻击装哎，不行，我要撑坦，撑坦比较好，因为那个他们知道还没有法穿的情况下，四个人五个人都有 AP 伤害。白痴，他拿钱他妈又不做事，大也不按，那奈德一早就死了。布朗姆可以晕，然后四色图先开，拜托！推推推，我推上！怎么又要拿钱了？是不是啊？干你老师！
他不会给你的。哦，我看到一个东西，艾克的那个，别反啊！我死了、欸，我被贴到死，算了。我女妖了，我女妖了。他 TP 过来，我一定死，那个我一定死。我20秒可以 TP。不过还是可以打。哦靠！被绿茶 fail。为什么要做女妖？因为对面全魔攻啊，就是这个原因啊。干，这样上吊！你们好扯哦。买女妖就是有模仿有生命啊，艾莫卡就是需要防御跟生命啊，最好是两个都有装备最好。然后等一下我又再买个，来杀他就好。哇，被 solo 嘞！我靠，居然被 solo 嘞！喂，怎么比较少啊？还是我刚刚如果不 TP， 那根本杀不到，好不好？讲我逛街，我就是因为那个 TP， 那个人才死了。没有看到那个维嘉回头吗？维嘉有框的情况下，他是不会死的。守内塔，然后深渊一定比女妖差，所以我不会选择。还可以再打一波，他们恋战的话，我可以再打一波。等守卫加援，然后直接出来。好，这样的话，这波就有机会可以。我母大快好，母大快好了。一定要死！把头给 AD， 好，继续守塔就好，无所谓，反正已经打到劣势了，多掉一个兵没差、啊。
但阿姆姆大好可惜哦，他大差一秒就好了，他绑过去那个是没有大的。如果有大就好了。然后这样对面不怎么吃攻速，然后再加上，如果他们要杀不会杀我，所以我选择出，寒冰霸权。干嘛？还不够。唉，现在就是给暴龙视野。其实我单挑可以打赢他，你知道吗？出一件魔弓，我已经不需要坦了。对面是什么魔弓最好啊？什么魔弓呢？面具好了。对面那阵容打团没有特别强，因为那队有关系。而且维嘉不知道为什么发疯跑去带边线，神经病！我去分推干嘛？要也是艾克啊，但是艾克分推啊，喂。别怕，我很坦，我很坦，别怕。我很坦，别怕，别怕，我很坦。干！我干！我死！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好可惜哦，居然没有绑到。别掉，拜托，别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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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托！他妈吓死我！妈，剩100滴。看，我要再买一些坦装，我不买那个了。
我现在比艾克强100倍啊。出番甲没有比较好啊，伊泽瑞根本不会扣血、啊。整场我用普攻点我之后伊泽瑞尔，他根本不会扣血、啊，他会死就是我绑到他队友一套把他灌死啊，你懂吗？要出番甲不出巨野啊。这才刚刚回家而已。给人给人。这个才不会给嘞！这个龙妈比霸王还硬，到底要怎么吃？对面人都不见了。AD 没有头戴。我们先不要进去，我们先不要进去。这波会战，我们先不要进去。等那个。没有人要冲 AD， 哎、欸，我绑到他，然后那个我可以直接坦，我可以直接坦。我刚刚避免有人冲 AD 啊，所以我连绑我连进去都不要，反正我就开大在 AD 旁边就好 ，AD 有伤害。不行，狙不掉。我就麻拉这个，拿那个会拿不掉这个，这个比较重要啊！妈的，这个超级重要啊！怎么可能不行？对面他妈还在家里，你跟我说不行？我干！妈吓我一跳！然后我绝了。刚我跟你讲，我们的 jungle 已经做到最好的控场了，我们完全不需要进场，我们只需要大在 AD 旁边就好了，并没有任何突发状况。我绑进去，如果我们 AD 死了，就变平局。可是我只要开大在 AD 旁边，100%赢，你懂吗？然后对面就是因为没有选择冲我们家 AD， 所以导致变成这样。哎，还行，别练了，拜托。干，没有很赚呢。
波板应该要掉赢了。我看那个灯笼 好神哦，那个灯笼。啊，我里够，我里够，我们四八龙。干，有八龙忘记了。八龙啊！看你要吃红。妈，闭嘴啊！别他妈看啊，快吃啊！对方他妈没江狗，你不吃？操嘞！他妈的，赶快闭嘴！他妈赶快过来啊！我操！有没有说啊？我刚好险哦！妈的，快死！站会，站会，站会！好 ，nice nice， 我扛两 K， 我扛两 K， 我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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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掉，我不掉。哎、啊，我可以直接，我不要那个了，我直接回血就好。白痴就一定赢的东西，刚刚早点过来，那棒早就吃掉了。像我们 AD 这样一套会死、欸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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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赌不要赌不要赌不要赌，不要赌不要赌，我们稳一点，我们稳一点。刚我们不管吃霸王还是打团，应该都是要我们绝对优势啊！刚狙不掉，伊泽瑞尔跟那个维加的那个 poke 能力太好，那个框对我们造成压力还大，然后他有大。他一个 play 自己，哎，我靠，还没绑到，要赢了，要赢了！Nice，AD AD， 可以可以可以，你是路线，你是路线。去哪里啊？操！哇啊！喜欢我实况的观众可以给我帮我按个追随，然后我的粉丝专页在我的实况下方啊！真是操他妈的啊，难赢啊！转金代币。